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雪原哈，这是我丈母娘一家人，这是我岳父哈，岳父，这是大舅子的儿子。现在我丈母娘家有三辆摩托车哈，这是我老丈人的摩托车，大家看到啊，因为老丈人的话最近受伤了，这个脚的话受伤了哈，年纪也大了，爬山爬来爬去的话确实很累，然后呢，我就资助岳父哈，这个搞辆摩托车，这辆摩托车不太贵哈，就几万泥币。大家看一下这辆摩托车哈，不是新摩托车哈，资助一下给岳父哈，岳父以后开上摩托车的话就好多了。这是我尼泊尔姐姐，她也在学摩托车，以后都是大舅子、二舅子、大舅子他。是大摩托车哈，这个大摩托车来接我们，在山下接上去非常好。不然的话，你像这个大山哈，这个大山爬山的话非常非常累哈。所以这个岳父有一辆摩托车，非常的这个方便哈。呼，这个车能撞到人呢，我靠！这个尼泊尔姐姐学摩托车，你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差点撞上了这个，这是尼泊尔姐姐，她要学摩托车，学摩托车，这个小摩托车哈，这小摩托车比较适合小朋友，不是小朋友吧，就是新手骑比较好。这是我岳父的车哈，咱资助的哈，因为你确实我岳父上了点年纪啊，我岳父看起来干事情非常的这个利索啊，但是我岳父有66岁了，67岁了。Hello， 小可心，你打姐姐啦？啊，你不能打姐姐哈！哎呦，你吃什么了？不能吃，不吃，不吃。哦，这个咬不动的哈，这个咬不动的，不能吃这个哈。这个是冰的，这个它咬不动。这是我们的这个小花哈，小花，这是我们上次买的这个包。小花，这是你的鞋子啊？是的。你的鞋子好有特色呀、啊，这个你的鞋子。你的鞋子很好 ，very very good。这是大嫂哈，大嫂亚莫斯德，那是我丈母娘哈。然后买了这摩托车的话，以后是尼泊尔姐姐她也会骑一下摩托车，学一下。还有就是这个大侄子这个哈，是大舅哥的儿子，他也骑一下。以后上山下山的话非常方便。现在尼泊尔姐姐在学这个摩托车，刚才差点把人撞了，我靠！这个技术确实，女司机非常可怕哈、啊，这女司机哈、啊，这还敢坐她的摩托车，我觉得也是一种勇气哈、啊。不错不错，不错不错，现在学会了。不错不错，我岳父家就住在上面哈。然后这是在我们这还是在半山腰，你要去那个镇上的话啊，还要走好远，下面，我们到下面去。所以有摩托车的话是一件非常好的一件事情。所以我二舅子、大舅子还有岳父现在三辆摩托车哈。我岳父的话平时在家里务农，也没有什么正式的这个工作。收入也不大多啊，所以我资助一下哈，岳父搞辆摩托车，摩托车也不贵哈，就几万泥币吧，骑一下非常好。这是我岳父岳母一家人哈，大家都说我这个大嫂特别白啊，特别漂亮啊，确实非常漂亮啊。生出来的女孩子都是非常非常 beautiful 啊！索菲娜是小美女啊，这件衣服是李梅娜给索菲娜买的，非常的 beautiful。小花，你知道这个 motorbike how much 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30万。OK， your father motorbike how much？ 他卖很老的。他卖多少钱？About 25,000. 25,000. Then
25000。25000哈。啊，我咨询了一下这个岳父哈，其实岳父那个车子不贵啊，才23000哈。才20000，上次小花说的是26000哈，这次怎么说的是25000啊？这个好像这个说的有点不一样啊，今天。那小花也就是这个价格差不多吧。啊，谢可欣，小花，小花抱着谢可欣哭了。这是我岳母哈。这岳母一家人，其实他们这个都是堂兄弟，堂兄弟哈，一家人，这就是堂哥吧，这个。哦，小可心，来，我给你看小可心，拍个照片，来看这，小可心，哎呀，现在小可心，长大了哈，这个抱着他，现在学说话，都叫爸爸了，现在。先老叫人了哈，谢可欣哈，什么都要吃，这里吃一下，那里吃一下，那里啃，吃手指，捉到什么东西，他就什么东西就吃，个傻姑娘哈。啊，这是我们的傻傻的小可欣哈，我丈母娘家里的人感觉女孩子都非常的漂亮哈，就是这个索菲拉，啊，还有我的小可欣也非常漂亮哈，还有这个小芬哥。长得都非常像中国人，这个啊，我觉得颜值非常高哦。我丈母娘一进来的女孩子哈，都不黑哈。现在黑的话，你像我这个大舅哥有点黑，他只是因为晒太阳晒多了呀。我还有岳父干活干多了哈，不干活的话，基本上跟中国人是一样的。这个你看，这个小芬哥，还有这个小可欣，还有索菲拉，都颜值很高哈。Hello， 小明哥，说大家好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话就先分享到这里哈。下次有很好的这个资助，我们再资助一下这个岳父家里面搞点建设，多搞点建设。因为住在山里面不搞建设的话，确实生活非常的不方便。然后有摩托车或者是有什么交通工具，家里建房子，我们多资助一下。买买砖头啊，买买水泥啊，买买钢筋啊，多资助一下哈，能帮忙的多帮一下嘛。然后岳父家里面这个方便过来他们这边住也就方便了，这个不然的话生活起来非常不方便，爬山也不方便，住宿条件不方便，多资助一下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我们这个下期再见。